新北有内有山鸟鼠是偷测珍贵的树啊、黄麻啊。这警方是伫咧现场捡到一张发票，就照这条线索掠到现场的主嫌等10个人，全部拢甲移送法办。警方甲林业署护管员就山伫新北市乌来区林班地树林内底找到不法集团偷测的台湾黄麻树。好，1块、2块，先扣起来。保质总队今年3月接到林业署新竹分署的线报，林班地有几大台湾黄麻树去互偷测。警方伫犯罪现场以外找到一张发票，对查点头甲监视器各用车去找人，总算掠到以姓张的嫌犯为主的不法集团。10个成员分工有路，先分别就山去偷测树啊，甲茶厂伫山林内底，再个分配挨落山闪警方追查。今年的6月份开始到9月，嫌疑人就开始多次组团上山盗采国有林木。他们会先前往乌来的林班地盗发台湾肖楠，然后为了躲避警方的查缉，会先将木头藏匿在森林之中，之后再分阶段背下山。新竹分署表示，台湾黄麻树是一种法定贵重茶，生伫界海拔的沙壁，因有特殊的香味，茶的分离有路，色水变化侪个正定的特色，介绍好才会去互不法集团偷测。窃取这些林产物的话，会涉及到森林法52条。会科以1到7年的刑责，若是窃取的又是贵重物的话，会加重刑责1/2然后科以100万至2000万以下的罚金。除了现场查到6地黄麻树茶，另外也伫北部假品店装到其他证物。林业署统计，互因偷测价共2204公斤，损失330万。专案照涉法森林法移送台北地检署侦办。那起诉了后，林业署也以刑事附带民事诉讼甲被告讨赔偿。记者综合报道。